今年掀起了一阵露营风潮，而除了各式风格的露营区以外，不少歌剧院、水族馆也跟着推出了全新的宴宿活动。今天小编就为大家整理了全台四大夜宿行程，一系列全新的体验真的超级吸睛，现在赶快一起来看看吧。首先就要先来介绍台中歌剧院的歌剧院夜未眠亲子夜宿活动。去年台中歌剧院推出夜宿活动就马上成为了热门关键字，而今年暑假又重磅推出了暑期亲子版，在夜幕低垂时吆喝着小朋友们加入森林聚会，一同漫步奇幻剧场世界。今年歌剧院夜未眠亲子夜宿活动于08:14-15:08间举行，参加活动的朋友可以在偌大的剧场空间中穿梭高挑大厅，蹑足夜探剧场，绝对是全新的能开启五感与创意的特别飨宴。地址：台湾台中市西屯区惠来路2段101号。活动日期：08:14-19:30-15:08:11:30。费用2,800元人。花莲海洋公园今年也提供了另类住宿清新夜未眠的活动，融合日间、夜间水族馆探秘、专属海洋保育课程、亲子互动等内容。而清新夜未眠全包式住宿活动，从放下行李后就由专属解说人员带领下开启探险家的海洋公园出航行程。贴的在2天1夜的行程中，除了住宿加乐园畅游外，还有 DIY 推画课程体验，让您将满满回忆一并带回家。另外升级版的清新夜未眠分别有清新夜未眠大洋舱、水族舱，新台币2元899级清新夜未眠海豚版，新台币3元999二种选择。参加清新夜未眠海豚版的游客可升级参加价值新台币3元600的清新海豚体验活动，换上潜水衣亲自造访海豚们的家，近距离学习如何区分海豚种类特征，最后再跟海豚零距离合影留念。而选择清新夜未眠大洋舱、水族舱的游客可参加清新水族体验，近距离观察海生动物，另外还可看解说员利用喂食杆喂食鲨鱼，了解鲨鱼、棘皮动物等海洋生物生活的环境与生态，深入其境的体验绝对不能错过。在住宿设施上也全面优化，床垫升级提升睡眠品质，游客可自行决定床垫的软硬度，在预定夜宿时也可选择喜爱的区域。孩子们可与翩翩起舞的红鱼、奇幻疗愈水母、悠游自在的海狮一同入眠。地址：花莲县寿丰乡延寮189号。活动日期8月份。费用2,899-2,999成人1,799-2,999儿童。屏东海生馆拥有丰富的海洋教育资源，馆内包含台湾水域馆、世界水域馆、珊瑚王国馆三大馆区，不论是可爱的企鹅、小白鲸都能见到，带领着游客一览海底世界的奥妙。图片来源授权提供。值得一提的是，屏东海生馆还有夜宿海生馆的活动，开放海底隧道、白鲸区、海藻森林及地区和鲨鱼区等区域，让民众能在熄灯之后与俄罗斯白鲸、南极企鹅、深海鱼群一同入睡，探索夜晚的海洋世界。贴的赶快揪团选好住宿日期，一起来跟萌萌的海生动物们一起进入梦乡吧。图片来源授权提供。地址：屏东县车城乡后湾路2号。费用依官网公布为主。小朋友们最爱的寿山动物园也推出了全新的夜宿动物园动物森林探险营活动啦。活动中有小朋友们最爱的动物喂食，还安排了专业生态老师教导、夜间观察野生昆虫、欢乐烤肉派对等多元活动，让小朋友们能走出户外，
实际亲身观察与体验动植物。On， 图片来源，授权提供。另外，住宿的部分在动物园里新成立的寿山动物森林学校生活体验区。住宿区内有冷气，在热乎乎的夏夜里也能有个好眠。每个梯次只有80位名额，额满为止。有兴趣的朋友快来一起更认识动物生态与可爱的动物们有更进一步的接触吧。On， 图片来源，摄影林云霜授权提供。地址高雄市古山区万寿路350号。活动日期1/8 15/8 两天一夜。费用2450元人。参加对象国小三至国一生。以上就是小编为大家特搜的全台四大夜宿活动。今年暑假还没安排好行程吗？不如就来参加一趟特别的夜宿体验吧。延伸阅读。来源：台中歌剧院、高雄寿山动物园、屏东海生馆、花莲远雄海洋公园。